大家早上好。我叫 Sally， 我的上线 Terry， 然后我是来自修后和维温的组织的。请给我掌声一下，很紧张。谢谢公司，谢谢上线给我这个机会来分享我的产品见证。OK。 这个是肺结核，你们有听过吗？肺结核 ，TB， 这个病啊，我也是2个月前才知道的。OK， 这个是我的 X-ray 啦。先讲哦，为什么我会知道我有这个病？是因为2个月前的一个晚上，我就咳，之前都有咳的，然后突然间一个晚上一直咳到。 吐那些鲜血，吐到整个马桶都是，我自己吓到。然后第2天下午还是这样哦，我觉得不对劲啊，所以我就去看医生照 X-ray。医生一看这个 X-ray 就跟我讲，你一定是得了 TB。然后医生还骂我，你还在那边笑，你不知道 TB 的严重性吗？我讲我真的是不知道哦，所以他讲讲 TB 是很危险的，是可以传染给人的。 所以他讲，我一定要隔离人，不可以跟身边的人一起要隔离哦。然后之后我就就很自己听啊也是很伤心啊，不知道怎么样。所以我是第一个10天就赶快的问我的上线，我应该需要服用什么产品哦，然后。 当我知道 TB 的时候啊，我也是医生是讲这个病是需要用6个月的服药时间去康复的，之后我有一些朋友就讲哦 ，TB 啊，以前10多年前、20年的时候是没有药医的，是没有药医的一种疾病来的。再来是医生还要吓我，他讲是吃了那些药一定有副作用的。 可能会传染到其他器官啊，或者是眼睛瞎之类的，说吓到我哇，真的是被大喊了。之后在我星期4去看医生的，然后那个医生问我你要去哪一间医生去治疗你的病，我讲应该是去 hospital。 Selayang Hospital， 我就讲，然后他讲不可以，一定要去那些Pusat Rawatan TB 去看，所以他叫我写信给我，星期五我去。星期五我去到的时候是因为医生太多病人了，跟我讲星期1才可以见医生哦。然后我那时候还在那边看到吐血的情形啊，刚好那时 Alpha Hex 就乱想嘛，我都讲了，我去见了医生，我就第一时间去询问我的上线。 然后我上线就在星期6下午拿到 Alpha Hex 给我吃，那时我还记得5点多的时候，我还在那边看到吐血，吐了4天。然后我拿到 Alpha Hex， 我6点我吃第1粒，马上止吐，真的，这个是我最喜欢的效果。OK。 然后之后我就星期1我去看医生，医生也是证实我是得了 TB， 就叫我吃药。然后我也是有配合吃 Alpha Hex， 第1天是1粒，第2天是2粒，第3天3粒，然后第4天4粒，然后之后加起来就是5粒。到现在我还是1天吃的5粒，早上2粒，下午2粒，晚上1粒。我吃了 Alpha Hex 我才吃医生的药，然后之后OK， 在吃的时候，当然啦，我没有看到医生所讲的那些副作用。可能早吃的时候，因为吃了一定会有一些头晕啊，可是这些都是一下子的事情，不会讲很久。然后我止咳吐血的时候，止咳吐血了啦，然后我是还有咳嗽咯。 然后咳的时候痰是有血块的，一直到3个星期这样啊，就没有再吐那个痰是有血块的了。然后1个月后的时候，我去看医生，再去照我的 X-ray 啦。OK， 这个是讲我星期1去到看医生的时候，医生就直接给我病假。
我就直接 MC。2个星期后，我再去看医生的时候，医生是证实了我是没有其他器官是没有受感染，可是我还是需要拿病假，先隔离一下咯，还是这样子的。然后之后1个月后 ，OK，1个月后 ，OK，1个月后我再去照 X-ray 的时候，医生跟我讲我的 TB 变去 negative 了。negative 呢，就是讲我不会传染给别人咯，而且医生怎样讲呢？医生还批准我去上班哦，因为真的很闷的在家。OK， so 真的很感谢爱康引进这么好的产品。现在我还是在继续吃。我下个星期一我会再去照 X-ray， 我希望有更好的报告出来，谢谢。